咱伫遮来敬拜伊。既然是上帝的家，咱是毋是一家人？咱毋是家，咱拢是一家人吼。所以咱来甲隔壁的你来讲，咱拢是一家人。咱拢是一家人。阿门。既然是一家人，咱伫主的内面，咱会当坦然咱会当诚实，阁会当做伙，甲隔壁讲，咱欢欢喜喜大声来学了咱的上帝，因为咱的上帝是咱的阿爸爸，阿门吗？阿门。所以咱实在是有福气的人，会当成做上帝的囝儿女，就是咱一生活伫这个世间，上帝予咱是一个最大最大的恩典。今仔日是主过活日子，咱来到伫遮，就是要来敬拜伊。用什么款的方式来敬拜？用嘴唱歌，举起咱的手，悬悬高举咱的上帝，互咱的心会当透过唱歌来得到平安，得到喜乐，嘛会当得到医治。这就是上帝透过礼拜日，每礼拜日要来运行伫咱的中间，搁一摆享受福气伫咱所有敬拜伊的兄弟姊妹，嘛透过直播直播顶悬的兄弟姊妹。你虽然有某种的原因，身躯的问题袂当来到伫教会，总是圣神游玩伫恁的中间。所以咱这时牧师邀请咱来起立，哈利路亚！咱受到有侪人因为健康的问题袂当来到伫遮，因为侪的情形，所以咱会当来到伫遮的，是毋是真有福气的？所以咱伫遮，咱敬拜时阵。咱会想着讲，哇！我阁会当健康来到伫遮敬拜，咱就专心全意来敬拜。伫遮敬拜的时阵嘛，为着遐个袂当来敬拜，孝念因、纪念因。这是咱举起咱的双手，咱要谦卑来欢迎圣神充满咱这个卑微的人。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咱做伙来邀请讲。圣神，我邀请你。圣神，我邀请你。圣神，我意爱你。圣神，我意爱你。圣神，我较无你。圣神，我较无你。哈利路亚！是圣神，你这时看见、听见，我伫你的面前，我就是安尼来较无。因为圣神，你做工，我才会当来到伫圣殿。因为你做工。阮才会当明白主耶稣十字架甲伊的高话，因为你的做工，阮才会当明白这位万军上帝创造一切万物有的主耶和华。因为圣神你的做工，互阮的家庭会当和好；因为圣神你的做工，互阮有迄个智慧，想要来明白上帝搁较深；因为你的做工，互阮伫遮愿意。互阮伫遮拍开阮的心来敬拜独一真的上帝，阮学了你，哈利路亚，感谢主。这是咱用使徒圣经，咱要来告别咱的信仰，来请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圣母玛利亚出世。伫本丢比拉多临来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搁活上天，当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名，伊要对遐搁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圣，共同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的赦免，肉体搁活。永远的活命，阿门，阿门，阿门。上帝透过阿伯来喊，互咱真做信心的护卫。有信心就有顺福，有信心就有稳定，阿门，阿门。所以咱要用咱的信心来学了咱的上帝，要用咱的信心，互咱的规场充满着迄个喜乐的时光，阿门吗？阿门。咱来甲隔壁，咱来甲隔壁讲，你是。信心的门徒，来，咱来甲伊讲。你是信心的门徒。阿门。哈利路亚！
咱所信的上帝是大有能力的，阿门。伊会当刷开大山，伫大海开路。咱做伙用这首诗歌来学乐伊。上帝赏赐予咱每一个人有教育的稳定。咱用这首诗歌来感谢我们咱的主。天的稳定真正大，你的隐藏，无论风雨也平静，你拢会作伴。咱就笑脸你的稳。 我在黑暗难免加欢，烦恼。
甲恁边仔人讲，上帝稳定教亚利昂，上帝稳定教亚利昂。哈利路亚！上帝伫每一个人的身躯顶，拢有伊美好的旨意。咱顺服就会当得到福气。咱用这首诗歌来回应上帝的旨意。将家己奉献正做我做主心嘅宝贝的器皿，你丰富稳定的充满关爱我，互我来临充满的大能力，高举上主。什么货？你要跑走伫倒位去？你的家庭所在标伫倒位？你要引出你的家庭跑走对倒位去？伫跑场咧跑走的人，伊若无目标，伊毋知要走去倒去。咱的人生嘛是共款，总是上帝甲咱讲：我的囝，我的查某囝。 你毋是参像一个空虚的人，你是我所创造的，
所以我为着你定目标，阿们吗？阿门。是啊，兄弟，咱是属于上帝，咱有大有困难，透过敬拜上帝嘛要爱，透过咱的手、咱的心、咱的嘴，来为着伊所听的百姓来代祷。因为上帝伊上爱听伊的囝儿的祈祷。咱这个是咱要来为着咱的儿童来祈祷。咱伫昨昏有3天的时间是青少年，因伫遐的营会。这个营会带予因真侪的改变，一寡囡仔3天起来了，就突然间就变大汉起来。总是这的老师因伫遐服侍，有看活无？无看活，大概规工安尼陪因，甲因引带。有的囡仔有真侪的个性，咱其中有一个老师，互别个教会囡仔，互加一个手镯乌青，佮有喙齿的魂，乌青结火。为什么迄个囡仔会甲伊教？因为迄个囡仔有伊特殊的个性。咱后礼拜咱有这个儿童，亲爱兄弟，咱看到即马即个世代，足侪囡仔拢有特殊个性，咱拢抓袂牢，父母嘛无法度，只有啥物人有法度？只有上帝，只有上帝。所以咱要来求上帝来帮咱，互咱的。主日学，咱的儿母这老师伫后礼拜，将近有50个到80个学生加老师伫遐要来教学，互因会当认捌耶稣，互因会当自细汉的健康来长大。所以咱为着老师，为着学生来祈祷。咱虽然袂当来做老师，咱在座有人会当来做老师，也无来斗主家，好无？无法度，是毋是？总是这老师请假。愿意奉献因的时间来服侍这学生，这就是基督的样相。咱虽然袂当来到伫遮服侍因，总是咱会当祈祷。上需要的就是咱的祈祷，因为咱的祈祷会当互遐无好的事变成最好的事。阿们吗？阿们。举起咱的正手，咱来为着咱的儿童，咱后礼拜儿童营，咱来祈祷，1、2、3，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主，阮儿乐你，感谢你。主啊，多谢你会当找起，互阮做老师，我有这的儿童。主啊，我要奉献我的时间。主，你讲，这的学生，这的做囝，这真正信的心，都有假的，我爱你来侍奉你。你讲我唔通鼓动你来侍奉你。主你讲，就互细囝来就近我，唔通阻挡因。主是你伫这个世界，主你大声赏赐家庭，伫这个地面上，主这个家庭做父母的，就是要甲上帝你同工来养饲细囝，或者细囝成做上帝你的囝儿。主愿眼光教会看见这个世代。家庭甲细囝的重要，阮就用这个儿童营要来引带这个细囝。主，阮唔那要引带这个细囝，互因伫细汉就认捌耶稣基督，互因伫细汉就愿意决志讲，我也要信这位主耶稣，一直到伫我的一生，我的家庭嘛要成做信耶稣的家庭。主啊，伫这个世代。这个细囝伫一个分裂、伫一个破碎的家庭来长大的囡仔，多，主因无接受到父母的完全的疼，因毋是欠爸就是欠母。主啊，阮看见这个世代好惨，就是魔鬼在掌压，家庭混乱，细囝无法度来尊重因的父母，父母无法度来了解因细囝的心。主啊，阮知。因为你在这个内面欠耶稣基督十字架的恩典，我求上帝，你听见阮众兄弟的恳求，主啊，求你将你十字架的福音放伫这世代的细囝的身上，透过阮的儿童营，主啊，因看见老师的听，
因看见这个教会对伫主来，才会对因会疼惜，主因要学习，因嘛愿意诚做主你的囝儿。主阮的目标就是要互世界来认捌耶稣，会当跟对主耶稣，互因细汉就活出耶稣基督的快乐，互因有好的品格，互因有圣神的规矩。主啊，你的圣神听阮的祈祷，互阮的老师，互因奉献时间，互因请假。主啊，你要互因所伫世上失去的，你要加天来补助因，互阮的营会会当诚做一个荣光上帝的营会。感谢阿拉主，阿拉主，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咱为着咱的儿童赢举手来阿拉咱的主，哈利路亚。歌鼓响起，阿拉我的主，专心专意，拢靠你耶稣，你是你，我是也要来脱掉，勇敢手擦一表跑照，是主阮歌鼓阮的享受。你有啥物款应邀的呼召？总是牧师要甲你讲，你应邀的呼召会当甲伊放伫为着教会、为着后一代的信主来祈祷。阿门吗？阿门。毋若呼召你，呼召后一代，呼召咱的累代，每一代每一代。有一天咱见主的面的时阵，主耶稣会甲咱说多谢，讲多谢你为着你的后一代，为着教会的累代每一代祈祷，耶稣拢会你讲多谢你。所以为着咱的教会兴旺，为着咱的教会今年会当达到400个人来礼拜来祈祷，阿门吗？这个祈祷就是咱应邀的呼召，阿门。阿门。咱搁一摆将咱俄勒的普瓦声归互万军耶和华，哈利路亚！伊是看伫咱俄勒的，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请坐，请坐，请坐。共读圣经，记载伫腓立比书第4章第1节、第10节到第13节，请。所以我所亲爱、所少年的兄弟姊妹，恁是我的欢喜，我的荣光，着我靠主来徛在。我伫主的内面非常欢喜，因为过一段时间了后，恁对我的关心有搁不厌开花。其实恁有在甲我关心，不过是无机会通表示尔。毋是讲我无够用，因为我已经学会晓，无论伫什么境遇，拢知足。我知安怎过散车的生活，嘛知安怎过富裕的生活，是饱也是枵，是有剩也是欠缺。我已经得到秘诀，就是无论什么时阵、什么所在，我拢知足。我靠使我能力的基督，我有气力通克服逐项的境遇。圣经读到这，只是要请周牧师来讲道，伊的题目是喜乐甲知足的秘诀。所听的姊妹，大家平安。
真欢喜，咱会早起伫遮来敬拜俄罗主，咱的上帝。我相信，伫每一届咱要备办来到伫圣殿，来到伫教会敬拜服侍伊的时阵，拢是圣神在带领咱。阿门。也互咱的备办心，通得到主的欢喜。我相信，伫咱每一届敬拜的时阵，上帝的神拢伫咱中间在做奇妙的工。愿上帝来帮咱激发咱。好，投影没出来。好，这个时阵，咱要来，咱要来读永光教会的宣言来。永光教会是归属上帝、活出基督、活靠圣神、充满荣耀甲能力的教会。阮的确要成全圣徒，活出命定，履行普世宣教的意向，互主的荣耀充满全地。阿门。是感谢主啊！咱的教会是归属耶稣基督的，是奉伊的名所设立的。咱所做的一切，就是要互伊欢喜啊！互伊会当伫这个世代透过咱来传扬伊的救恩啊！所以一早起，牧师甲咱透过这段经文，咱做伙来思考这个题目，叫做喜乐甲知足的秘诀啊！咱感谢主，伫这个今年的暑假，咱教会有办3个营会。啊，这3个营会对咱的青少年儿童来讲，拢真重要。因为暑假就是因的时阵，因的时间上届有的时间，咱教会把握遮的，所以咱伫6月26到29为着遮个国小6年，还是讲国12吗？国9毕业的遮个毕业生办这个。我是航海王吼，这个互因来看见、了解因的人生因的方向是啥毋茫也互因有一个健康的一个信念，会当伫细汉就知影因是属耶稣基督的这是真重要的一个时阵。搁有就是咱伫拄过去的这个7月11到13，就是拜4到拜6咱伫新竹圣经学院有办这个哇撼动星球。这是咱青少年的活动，嘛透过安尼互咱的青少年伫即个世代有真侪的培训的过程内面，互因的信念会当真了解，毋是要求知识尔定，毋是要爱啥物关系的建立尔定，更较上重要，互因伫属灵的灵性顶面是有望的，是健康的，这个拢是因一生会记的基础。拄仔咱潘牧师嘛有讲，咱后礼拜7月25到27嘛有咱的儿童的 Super Summer Camp 这个Super Kids 对 Summer Camp 对，这个是咱儿童的营会今年开始定这个名嘛，过来拢会当用这个名来做推动。望咱兄弟姊妹拢来关心咱遮个为着青少年甲儿童办的遮个活动。我相信遮个参与伫服侍的当中的因所付出的，上帝拢纪念因。也每一个营会伫背后的准备，拢是真大的工程。咱看遮个所属的遮兄弟姊妹在当中因用心大家伫遐开会伫遐祈祷。伫遐求圣神的引带，互每一项的资源拢会当富够足，通好来伫营会会当真丰盛，互遮参与的遮儿童是青少年有真好的经历。这就是每一届咱伫办营会时阵用真济的时间来筹备，咱嘛看见上帝欢喜，嘛祝福伫咱每一个营会的中间吼。所以兄弟姊妹，为什么咱的当工真愿意乐意用遮尔的时间来参与伫遮？其实因就是照咱的信仰所讲的，愈服侍愈甘甜啦。阿门。所以牧师去一寡的教会，因的牧者小会的长老上头听的是啥物？就是讲大家拢无用，拢无时间服侍。我拢甲因讲，毋是无时间服侍，是应该重要的放伫啥物所在。因若看啥物重要，就甲时间放伫遐，对无？
是毋是安尼？咱若看什物重要，咱的精神、咱的时间就会投入伫迄个所在，因为咱认为迄是重要。意思就是讲，因足无用，就是讲因家因的时间拢分配因家己感觉重要。若教会的事、上帝的事，迄亲像就变作次要的安尼。哇，这是真侪即个社会内面，咱所看见影响教会一个真大的一个关键。这个关键对倒落来，这个关键其实是撒旦魔鬼互咱的，互咱感觉咱都足无用，所以无用甲会当袂记你要礼拜，袂记你要参加服侍。这是伫咱看见伫即个世代，互咱这恶者对咱即个世代的人的一个挑战，互咱无用甲无会当安静落来，好好思考咱的人生、咱的家庭的关键伫倒落。这是咱会当好好思考的。所以我相信，咱伫永光教会为什么会当真顺利来办这个营会？佮每一届会佮较哪丰盛内容佮较哪会当有吸引力这是因为咱会当讲真正用心来做真好的准备。那安尼，咱就求上帝，互咱真清楚，咱诚做永光教会的一个分子，咱拢有缘着爱看重这个。咱可能像潘牧师讲的，咱无法度做这个初动，还是做这个计划，做这个工课。不过，伫咱的这个身份内面，咱知影，咱的祈祷、咱的关心，这是最重要的。这是最重要。为什么这营会牧师就拢爱对头到尾安尼参与？因为这是一个关心，就是一个了解，就是一个帮助、支持。这拢是咱大家兄弟姊妹拢会当做。所以咱若伫永光教会，未谈到迄个愈服侍愈甘甜，这个美好的见证，就是意思就是讲，咱阁足无用，无用甲袂记得要服侍上帝。袂用甲服侍上帝当作是次要的，这是咱伫即个世代内面恶者互咱的念头，求上帝互咱会当真清楚，咱的一生所有的一切，敢毋是拢伫上帝的手中？那安尼，咱甲咱的上帝的关系美好，专心服侍伊，伊敢袂将咱所需要的赏赐互咱嘛？也是咱认为只有咱会当接安咱的人生、咱的家庭、咱的一切吗？这是咱伫信仰内面，咱会当好好来思考。上帝一定帮助咱。这就亲像啥呢？牧师就感觉讲对，就亲像咱未伫永光教会谈到迄个愈服侍愈甘甜的即个滋味，就亲像你今仔日透早去一间咖啡店，足贵的咖啡店安尼你买一杯咖啡单品的咖啡。哇，爱200块起跳，对无哇，毋过你在啉的时阵拢无味，香味走就对。后来你才发现讲，哇，原来你安那味塞啦、塌掉的啦，对无？所以鼻无味啦。兄弟姊妹，咱的教会服侍，咱若是伫服侍内面未感觉有甘甜，一定有物件甲咱阻碍掉咧，可能咱的鼻塌掉的，所以这个咖啡的香味会闻袂到。哇，这是何等可惜的一件代志。所以愿上帝，互咱每一个永光教会的人，拢会当真清楚知影，我无杀鼻我无杀鼻，我愈服侍愈甘甜。阿门。你甲隔壁讲，我无杀鼻，我愈服侍愈甘甜来。哇！这语心就爱真学的我无杀鼻我鼻子无塌掉咧。我啉咖啡，知影迄个咖啡的香味是啥？服侍上帝的人，敬拜上帝的人就是安尼互咱会当伫服侍敬拜内面，无任何的事会当阻碍咱，会当去领受服侍的甘甜。所以，咱今仔日透过腓立比书，咱做伙来思考喜乐甲知足的即个秘诀。腓立比书牧师对即个啥？意大利罗马去遐看保罗所行过的脚迹了，有等下甲咱来分享对无？腓立比书是保罗
伫罗马受关的时阵所写的，所以腓立比书嘛叫做监狱的书信。总是搁较水的，就是伫腓立比书内面，拢总有17节，即个腓立比书即卷敢若4章尔，拢总有17节提着讲，着爱喜乐，着爱喜乐，着爱喜乐。一个关伫监的人，得讲伊喜乐，你有喜乐无？这真特别咯。所以咱嘛讲，这是喜乐的一个书信。所以有圣经学家就是安尼讲，即腓立比书的总结就是啥物？就是讲我喜乐，你有喜乐无？安尼意思啦。袂歹哦，我喜乐，你有喜乐无？即款的关系，即款的提醒就是咱的生活，伫咱的信徒生活内面，咱嘛会当互相来提醒，好无？你甲隔壁讲，我喜乐，你有喜乐无？阿门。安尼就是腓立比书的总结啦安尼就会当免阁讲落去这是腓立比书互咱的一个真重要的一个主题，是大家。所以咱看保罗伫即大家会当互咱深深来了解，因为腓立比的教会的信徒听着保罗去到伫罗马，互人关伫监里，心内真悲白。真毋甘，嘛真担心讲保罗到底伊伫监狱是安怎无？佫较关心的就是讲，哇，安尼保罗即马过来就袂当传福音吗？安尼是要安怎？所以因为保罗有对当工听到腓立比教会信徒对伊的关心，所以伊伫监狱内面来写批互腓立比即个信徒，通互因了解，甲伊讲，互因知影讲，伊伫虽然受互人关无自由，总是伊的心是平安的，是真自由的。嘛，互因知影，无因为我受关甲福音，基督的福音就受阻挡无嘛无受限制。反正基督的福音哪兴旺，这是会当互咱看到，上帝国的福音就是这样的有困难所以伊安尼讲，我所亲爱、所赦念的兄弟姊妹恁就是我的喜乐，就是我的荣耀，也是讲我的冠冕。我所亲爱的兄弟恁就应该靠主徛得稳徛得稳。哇，亲爱的，这个爱拍唔对去啦恁就知影讲我是拍仓颉好。所以对遮咱就会当看到保罗甲腓立比教会迄个关系是真深奥的，因为这是保罗领受到耶稣的呼召，圣神带伊去到伫欧洲来宣教，特别伫东欧的第一站就去伫腓立比的所在所以伫迄搭遐，伊建立腓立比教会，这是伊第一间伫欧洲建立的教会。咱嘛知影伊伫腓立比嘛受到关对无？牧师嘛有甲迄个翕相，互咱知影讲伊当时是关伫遮嘛去到伫罗马伊受关的所在伊个互埋葬的所在佫有伊的锁链有印象无？这拢伫即马拢个会当去看到，会当考察到所以咱就会当来了解。所以保罗甲腓立比这个信徒的关系是真深奥的。这个关系好，就是因为耶稣基督，互伊会当去到伫欧洲来传这个福音的时阵，这个信徒愿意来领受。所以腓立比教会的内面，咱讲第一个女信徒就是啥物？路底亚对无？卖紫色布的路底亚。所以保罗讲，我每一届想到恁，就感谢我的上帝。每一届为着恁众人祈祷的时阵，常常是欢欢喜喜来祈祷。就表示讲，当时保罗去到伫腓立比教会，这个信徒接受基督福音，嘛对伊好款待，关心伊，到现在因犹原保持一个亲密的关系。所以伫这个时阵，保罗知影伊伫这个世间无偌久咯。所以，这传福音的价值，就是伊上介大的喜乐嘛是伊一生奉献了主用了后，
上介大一个安慰。所以感谢主，伫保罗安尼的表达内面，得甲咱讲一个真重要。伫一生伊的一生所显露出来，互咱了解，就是这个世间无一件事比互人的灵魂得救更较欢喜，更较欢喜。这是咱永光教会，咱嘛会当做伙经历的。所以，这个世界上界有价值的是啥？互人的灵魂得救啦。阿门。这个喜乐是袂当用金钱物质所代替，因为咱看见一个人的得救，伊所产生的是什么？是一个人的灵魂得救了后，对伊的家庭、对伊的后代、对教会、对社会的祝福。这拢伫咱无法度想象的影响力内面，继续的发展，继续的发展。这是咱会当深知的一件代志。所以咱感谢主，咱永光教会每半年就推出这个幸福小组的时间，就是毋望咱所有的细胞小组拢会当动员来用小组来报道传福音、带人归主。这是咱所努力的。咱嘛知影伫这个过程有真济受挑战，敢毋是吗？有真济人要带伊的朋友同事来邀请，佮邀请，每一届拢甲你讲好，结果拢无来，对无？无就安尼慢慢来，到咱要结束，毋知影要安怎开始，因为咱就要结束啊，伊较来，足济的状况，拢伫咱即个幸福小组内面来拄着。互人感觉讲咱安尼咱台语讲安那挂手心肉，互人食，佫嫌啥？臭臊臭车，哇，这嘛足水的对无安那挂手心肉，互人食，互人佫嫌臭臊臭车。这是伫传福音的过程内面，咱兄弟姊妹同工拢有在经历的。总是伫这经历内面，咱看，因为咱有小组做主体来做伙关心，所以伫小组的同工彼此的关心、安慰、鼓励下面，哇，虽然亲像有失败，毋过安那，咱是安那愈来愈得到用，对无？愈来愈得到用，这是咱的教会伫设这的幸福小组内面，咱所看见的。所以到即马，咱有缘继续伫设咱的幸福小组，已经偌久啊？已经6、7年起哩安尼，已经进入要第8年啊。若是安尼，咱感谢主哦。真正教会嘛努力想要设幸福小组，佮设1届、2届、3届了，哇，就无力啦，就怎啊关起来。毋过咱的教会，这个传福音的动力，也佮有，我相信这是教会设立伫遮，上帝所欢喜的。我嘛相信，就是因为咱同心合意，要兴起上帝福音。上帝一定加添更较大的祝福伫咱的中间，伫咱的教会，伫咱的同工，伫咱的兄弟姊妹中间，互咱去经历这位上帝是何等意爱咱甲伊同工抢救灵魂，伊就要将这个其他的拢要刷赏赐互咱，这是咱深信的。所以咱就是甲保罗同款，咱做伙在经历啥？讲恁的喜乐，恁就是我的喜乐。就是我的荣耀，就是我的冠冕。咱特别看见这初信的，咱会当感受到讲，哇，感谢主，咱会当透过安尼来互因来归往伫耶稣基督。虽然可能毋是伫你的小组，也是讲你无参与伫小组内，毋过伫每一届咱幸福小组的时阵，你有用心关心这件代志，为着这件代志祈祷，为着这 best 祈祷。这拢是参与哦，阿门。你有为着这个来奉献，互咱有够额的金钱来运用伫传福音的顶面，这拢是参与，这拢是参与。所以咱是做伙，有人是拍前线的，有人是拍后勤部队，安尼较会当有战力，会当持续伫上帝国度来抢救灵魂的时阵，咱更较有力来继续。这是咱做伙来看见的，所以你是上帝真有力的左右手，对无？阿门。你甲隔壁讲，你是上帝有力的左右手来。是，咱是上帝有力的左右手哦。咱做伙参与，拢用咱的心关
关心咱的教会福音这事工的时阵，咱就是拢已经参与伫这个中间。可能咱毋是第一线，毋过咱是后勤补给部队，咱拢做伙伫即搭遮来为主征战好的征战。所以感谢主，互咱会当来体会、来享受迄个传福音的满足。有一届有人问苏格拉底，讲什么人是上界富足的人？苏格拉底就讲，迄个知足的人是上界富足的，因为家己感觉知足，乃是世自然界的一个财富啦。这讲了有够直学的对无？一个人若感觉伊是知足的，伊讲安尼，这是自然界的一个财富。总是咱来看的了解，伫这伊苏格拉底咧讲的这物件的时阵发现啥？后来有一个叫做斯多亚派斯多亚学派，伊是禁欲主义的，伊是安那爱受苦的主义的，爱受苦客气的主义的，因就安那为着讲要达到这个知足的目的，伊讲着爱除去一切的欲望，来达到无知无欲的一个境界，爱坚信每一个人事物对家己拢是安那无要紧的。这是斯多亚学派因的一个想法。讲你若要会当真正知足你就安那，逐项代志拢感觉甲你一点仔关系都无。你感觉讲伫即个世界我无啥物欲望啦，我安尼就拢真满足无啥物期待，我就是安尼就好，安尼叫做禁欲主义的叫做知足。咱看保罗的知足是安尼吗？无共款即款的想法，咱会当思考吗？人敢真正透过人敢有法度真正完全无欲望吗？无期待吗？无意向吗？你无期待你的家庭愈幸福吗？你无期待你的经济愈好势吗？你无期待你甲人的关系是愈来愈健全的吗？你无期待你的健康是安那？是会当互家庭囝儿孙得到祝福的吗？所以若是禁欲主义的因的想法，就是讲这个拢无要紧，安尼你就是家己会当满足的，家己满足就好这个甲你一点仔关系都无。兄弟姊妹，保罗的知足绝对毋是安尼。咱看保罗伊是安那讲我无论是甚物款的境遇，拢会当知足，这是我已经学会晓的。伊讲我靠着迄个加互我快乐的，迄个赏赐我快乐的，凡事拢会呢。阿们。所以保罗的知足有一个真重要的因素是啥？就是我靠着迄个赏赐我快乐的，迄个赏赐我快乐的基督，这是伊会当知足满足一个真重要的关键。兄弟姊妹，所以咱看即个这个苏格拉底这个学者，因的这个对人的这个哲学的了解，会当讲甲保罗所认捌耶稣基督伫耶稣基督内面，会当得到满足，迄是完全无共款的一件代志。所以保罗伊就讲，我知影要怎样徛起要怎样面对这个逼战，嘛知影要怎样来面对富足，或是饱，或是枵，或是有剩，或是欠缺，我随时随在，我拢得到秘诀啦。阿们。那安尼，咱就会当来了解讲，对斯多亚学派来讲，知足是一种人自我的一个成就啦。伊感觉讲安尼我拢有够安尼就是知足。甲别人的关系、处理关系，拢无要紧，这个甲我一点仔关系都无。我家己满足就好。总是对保罗来讲，毋是知足满足是啥？是上帝赏赐咱一个礼物。这是对上帝来，因为伫耶稣基督内面，赏赐我快乐的，我凡事拢会伊毋是讲我凡事拢不要紧毋是，伊讲我凡事拢会。阿们。所以兄弟姊妹，来求上帝互咱对这会当了解，咱基督徒
拢会当有即个知足的一个秘诀哦。这是伫基督内面互咱的，嘛求上帝帮助咱，兄弟姊妹，咱凡事感恩，凡事乐乐，凡事满足，伫咱的内面，咱就知影，因为有耶稣基督通活靠，阿门。伫耶稣基督内面，上帝应允拢是是的，敢毋是？也伫耶稣基督内面，伊所让互咱的，拢是伫极水的所在，敢毋是？阿门。若是安尼，因为伫耶稣基督内面，咱成做一个喜乐甲满足的一个人。所以愿上帝帮助，所以会当讲，咱活靠基督，咱就是赢啦。阿门。好，咱活靠基督，咱凡事拢会当赢。所以感谢主，咱看伫即届的青少年的即个撼动星球的营会内面，哇这负责的人用足侪的时间来策划这活动，搁有负责在这场地布置的设计，这灯光啊、音响拢家己来哦，拢咱家己来哦。这诗歌搁爱翻译，搁爱唱，互这诗歌，因为咱的青年先会当有一寡人会晓，搁爱编舞蹈，搁爱做海报设计。搁爱上网络，互人知影。所以有其他的教会的青年看到咱教会网络会来报名，对无？因着爱搁做新媒体这物件。搁有就是咱有备办一个预言的时间哦，为着这青少年来做预言的时间。搁有到现场的时阵，有真济会临时爱调动的，爱怎样？哇！咱看动用真济咱青年的当中。咱的教会兄弟姊妹会当参与的，拢伫即搭遮来付出因的时间甲精神，这是咱所看见的。所以咱感谢主，伫拜五暗的时阵，咱有14个同工，咱有14个同工去到伫现场哦，这是这是成人的同工，去到伫现场为着88个这青少年来预言，来甲因所领受对。每一个1号、2号、3号、4号，因毋知影啥物人，总是伫基督内面，因就对上帝互因的感动有言来写起来。哇！为什么是14个去呢？因为足侪人无法度嘛，所以咱大概来参与这为着88个发预言呢，我知影可能50个人以上，50个人以上哦。一个人真侪拢是一个人，敢若对一个。有一个人对2个，一个人对3个，所以伊毋知影这人是啥物人，敢若摕着一个照抽签，摕着一个号码，就伫基督内面来领受。兄弟姊妹，你知嘛？伫迄天啊，真侪这少年的，特别啦，咱有7间教会的青少年参与哦，因拢感觉讲，是啥物人甲我心内代志泄露互人知影，因感觉讲，我就拢要甲人讲，恁敢会知？你是甲我先调查呢？哇！因惊是着呢，规个一直哭，一直流目屎，一直流目屎，圣神做工伫因的中间，兄弟姊妹，这是咱教会上帝互咱属灵的资产。哇！竟然咱兄弟姊妹有遐侪人会当来领受异象。来为着人来发预言，互因会当去领受到上帝对因的安慰，上帝知影因的处境，哇，这是真特别的吼！所以咱这写预言的去到现场的这同工啊，大家了后组织的时阵，甲这每一组的组长，咱叫做省长吼，因就讲哇，有真济人，真正有真济人。这青少年足感动的，因感觉讲哇，上帝知影伊即摆情形，上帝安慰伊，上帝鼓励伊，兄弟姊妹，这是上帝做的，咱只不过是同工尔，这是真奇妙的代志。其他的教会的牧者嘛来感觉讲哇，这是不可思议吼！咱永光教会，搁有其他的教派来的牧者们讲，你毋是长老教会嘛吼？哇，恁竟然搁比阮
较进步来领受圣神这部分，兄弟姊妹，咱感谢主，上帝互咱的教会对属灵的资产是丰富的。我嘛相信，透过安尼，这个牧者互佮拍开因另外一个门，互因去体会圣神的做工，伫这个世代是超过咱所求所想的。阿门。这是咱伫即届的宴会内面，咱看起来，所以咱看到的代志。所以感谢主，咱合一的时阵，就带出上帝的大快乐来。阿门。当咱合一的时阵哦，咱若无合一，咱就无法度去领受上帝的快乐。当咱合一的时阵，上帝的快乐、祝福就变那加添伫你的家，嘛伫咱的教会内面，这是理所当然的。所以愿上帝帮助咱。互咱今仔有好的体会，阿门。咱看见咱这礼拜、后礼拜拢阁会有这青年会当将因的宴会这透过这个影片，互咱体会了解。我相信这拢在做伙甲咱见证，咱的上帝是真个活的上帝，咱所信的上帝，伫咱的中间继续在做奇妙的事，毋是干那记载伫圣经了。是现在犹原是永光教会在做伊奇妙的工，阿门。所以感谢主，互咱有这款的领受，嘛互咱兄弟姊妹愈愿意愈服侍，一定是愈甘甜的，阿门。感谢主，咱做来读今仔日的圣经，再来，或是富足，或是欠缺，凡事我老练，点伫我想事我快乐的。我事事拢为腓立比书4章12节到13节来，或是富足，或是欠缺，凡事我拢老练，点伫想事我快乐的，我事事拢为腓立比书4章12节到13节，阿门。是咱搁读一届好无来？今仔日咱要来宣读来搁读一摆来。或是富足，或是欠缺，凡事我拢老练，点伫想事我快乐的，我事事拢为腓立比书4章12节到13节。咱来家己来宣告好无？咱拢爱讲我宣告哦，来预备来，我宣告，或是富足，或是欠缺，我宣告，我凡事拢老练，我宣告，点伫想事我快乐的。我事事拢为阿门，阿门。是，这就是咱的信仰。愿上帝帮助咱，互咱会当去清楚上帝的话语，怎样成就咱的帮助，也圣神的感动引带，时时拢甲咱同在。阿门，阿门。这时阵咱起立，咱来吟一条诗歌来回应上帝的话语。心里无地，我
主耶稣基督内面，伊要将一切丰盛的恩典、教业的能力赏赐予咱。你有相信吗？阿妹，现在你有缘，若是有感觉佮欠缺，感觉不足，感觉软弱，感觉病痛，是毋是咱甲主讲，主啊，我的信心无够，求你加添我的信心，好无？咱开声来祈祷，伫你的生活、家庭内面，你有感觉，你有对部分的不足、软弱、病痛，这时阵，咱的天父上帝就伫咱的面前。耶稣基督伊显明伊的痛，十字架的荣耀就伫咱中间。咱大家开声，为着咱的欠缺、不足、病痛，开声来祈祷来。主啊，感谢你恩典，主多谢你，阮来到伫你面前。你所赏赐阮的是富足的，是无带着任何的咒诅的。你要互阮的，通互阮会当经历你的同在的时阵，阮就会当有真实的喜乐甲满足。所以，阮相信，求你帮助阮，伫阮的软弱不足内面，主啊，求你补满阮，也互阮的心知影，你的确听你的行义，阮就是信靠你的人的行义。求你帮助，也伫阮的身躯的软弱内面，上帝你是医治的主，上帝啊，你这时阵就行关灵做医治的工作，伫阮兄弟姊妹。因感觉因一对会痛痛，因用因的手来讲主啊，我这会痛痛，求你换手伫我的痛痛顶面来医治我。上帝，你就按着信，成因的信来成就你的作为，互因去经历你是拯救我的上帝，你是医治的主，你是祝福的主。感谢你听阮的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兄弟姊妹，请坐。奉献是回应上帝的疼以及信心的行动，请大家用感恩的心、敬虔的态度来奉献。我告主是阮做情，开始奉献。我命转弯，心情感官，加天开来，我拿出阮信心所愿，全心乐意，一心一意，一切错误拢修理。
请坐。时间分享，请牧师。来，咱做伙来关心咱教会遮个时间。咱即礼拜的导读的引言吼，即礼拜的主题是恩典。咱做伙用中文，咱做伙来读一个来。恩典是神的仁慈与恩惠，是神白白赐予信他的人。我们因信领受恩典，做神的儿女。阿门。对。恩典这是上帝的恩慈甲伊的恩惠，嘛是伊的怜悯哦。所以这是上帝白白赏赐予咱的，毋是咱用啥物功劳去换无啦，拢是上帝白白赏赐予咱。所以咱因为信来领受上帝的这个恩典，就互咱会当做伊的囝儿吼。所以感谢主，咱会当伫即礼拜。透过每一日的经文，咱来做导读的工作，就是重复读3摆对无吼？然后诵读吼，重要的字重复来读。第三个就是宣读，就是咱我宣告安怎？我宣告上帝恩典白白互我宣告我是上帝的囝儿查某囝。阿门。是咱会当伫经文内面。来将过去上帝所写的伫圣经内面，今仔日咱宣告成做咱的好，来，咱搁来继续关心，咱感谢主，咱撼动星球已经结束，拢总有105个有7间的教会来参加当然咱差不多是以咱的教会主题为主咱嘛有邀请10个 best 伫即个中间感谢主这是上帝互咱的一个恩典有影片对无？咱今仔日先来看一个短短影片就好哦。来这是这就是青少年的活动，就是安尼对无？跳舞、唱歌比赛、游戏，透过这10项。会当互伊去经历咱所信的是何种的完判的吼。这影片就是伫咱的因的工作坊内面有一个叫做新媒体工作坊，因就分组去甲即几工的即个因的所录影是翕相的就来编做一个影片，这个影片拢差1分钟左右，即马这是即个世界足流行的一个方式。咱看咱 YouTube 内面有足侪即个短片拢时间拢短短啊，伤长人就无要看。所以咱嘛安尼训练咱的青少年伫即部分会当有专业来学习来应用伫传福音的顶面所以这是咱教会伫即届营会内面其中即个青少年的营会其中一个工作坊好，咱8月初4咱要第1堂、第2堂甲亲子礼拜，咱要合并做一场的礼拜。真特别就是咱对荷兰来的
大卫牧师啊，就是咱青年景玉伊先生牧师嘛伊是牧师娘因要来到伫咱的教会要来甲咱讲因的教会是安怎透过街头报道互教会真侪人会当来入来到伫教会这个是真，因讲这是真简单的一个方式因伫下来到遮第一堂带咱礼拜了咱就继续留咧咱伫第二堂伊用半点钟甲咱做一个说明了咱大家来试看卖咧，对无传福音就是试看卖咧嘛因为咱的福音是好的，咱就无惊见效，咱出去大家出去感受看卖咧出去袂足久的。出去的时间半点钟到40分钟就倒转来，大家较来做最后的一个娱乐来多谢上帝，互咱教会嘛有即款新的一个方式来传福音大卫牧师因的教会就是用即款的传福音去到伫真济的国家来分享因的即款的方式所以昨昏有新店新道会一个少年的牧师听到安尼，哇！伊感觉伊嘛足有兴趣的，讲敢会当请大卫牧师因嘛会当加留一个礼拜日的时间，互因嘛要推动即个所以在咱教会的主题伫外国得到上帝的祝福会当有领受即款的传福音的方式咱来做伙来参与来了解，我相信这嘛是上帝互咱的一个祝福。好。来咱所以咱8月11咱本来第一礼拜就因为安尼来调到第二礼拜，咱有要来举行圣礼典甲洗礼所以咱来关心这件代志若有要洗礼一定爱来报名到8月初4截止然后一定爱参加8月初9拜5暗8点的这个只要真理甲认识永光教会的课程然后礼拜日才会当来接受。洗礼好。后礼拜咱有讲儿童的暑期的营会，请咱来关心会当来参与伫即个营会的背后的关心。好，咱背后学校9月要来开课所以咱伫7月30日以前，你若有报名，提早报名有一个优惠价请咱来甲咱的干事名家来报名咱有营会3个营会有4个班，咱拢继续在进行好来今仔礼拜后有一个会议，就是儿母的老师的会议伫4楼的副堂来开会信用的奖励金今仔开始来申请，请咱的青少年这学生儿童的学生，请咱来注意好。咱继续来关心咱的国民长老伊伫是15拜一拜一要去到伫拜二要到16要去到伫病院预定差不多18会开刀安尼所以咱来继续关心伊前解伊去到病院牧师第一天去看拢好好第二天医生讲袂使你发烧。所以转去伊讲我来遮加住2-3天当做休困即摆伊佫有来拜咱知影伫即个热天病院是拢客满的所以感谢主会当安尼来安排。咱嘛为着咱的经济来祈祷，求上帝怜悯伫伊的身躯的软弱内面互伊有信心刚强来面对着遮个病痛的挑战。我相信咱兄弟姊妹关心，为着伊祈祷，会当互伊得到新的快乐。咱嘛为着咱的德隆兄来祈祷，年长的即个长辈伊的信仰拢伫咱的身上，拢伫咱的面前做真好的一个见证。咱为着伊的身躯来祈祷好，咱也继续上网看咱教会遮的资料。咱会当看着咱的教会，要伫即个网络的顶面，要较咱努力，大家来做伙来支持。好来，这时阵咱来起立，咱来唱这条诗歌，咱彼此来祝福。主来
面祝福你，平安福气满满心，万事心来充满你，我不望看到你大福气，上帝祝福你，祝福你，伊的面光照你，伊拢充满你，烦恼拢无去，主赐大福气，上帝祝福你，祝福你，伊的面光照你，伊拢充满你，烦恼拢无去，主赐大福气，伊拢充满你，烦恼拢无去，主赐大福气。请咱徛咧来领受上帝的祝福。但愿上帝丰盛的恩典，透过圣神的作为，互咱去经历耶稣基督的救恩是何等的美好，也互咱会当明白，伫信仰内面，咱有水的见证，就会当有好的作为伫咱的生活，也领受上帝百般的恩典，会当分享伫四周围人的中间，对。即时到永世代无尽，阿门。阿门，阿门，平安，咱今天的礼拜暂时到这，向着姊妹请坐，愿上帝继续引带咱每一个的脚步。Never far. You made a way to get to me. You were the whisper.